来来，大家快来，一起来看看舅舅又来分享什么好吃的。哇，这么酥，超棒的！是的，舅舅的脆口酥真的酥到掉渣了。来吧，很容易做的，看舅舅怎做吧。这个一定要学。来吧，做脆口酥最好选用马芝莲，因为它味道比较清淡，不会影响成品味道。虽说是人造黄油，少量摄取还是没问题的。加80克糖粉，这糖量只微甜，比较喜欢甜的朋友，这用糖量可以加至100克。记得先拌一拌，机器拌打时才不会溅到到处都是。粘在盆边，这些都要刮下来，再拌一拌，材料才会容易拌匀。拌匀后，再加半小匙盐，继续搅拌。加点盐，口味比较好，甜中带点咸，更解腻美味。打至视频中这样乳白色后，这时候再敲入一个鸡蛋。再继续拌至像视频中这状态。好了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将全部粉料过筛，半小匙蛋黄粉，1小匙食用苏打，50克玉米淀粉，最后是250克中筋面粉。将全部用粉分次加入，边加入边拌匀，直到全部加完。最后再用搅拌器拌匀就可以了。好了。这样拌一拌，材料就成团了。摊开张塑料纸，勺入适量粉团，用支擀面杖将面团擀平，擀成约半公分厚片面皮。选用个模具，任何形状的都可以。沾点干粉后，再按出形状。然后再按着生坯一一取出，整齐排列。剩下这些边边角角再次和匀。擀平，重复相同步骤，直到全部完成。敲个鸡蛋，取蛋黄，加半小匙食用油。半小匙盐，拌匀后再过筛，比较细致。抹匀，最后手沾点黑芝麻点缀，预热烤箱，180摄氏度烤25分钟。时间到，直接取出。完成后的成品完全冷却后变得酥脆，香喷喷、酥酥脆脆的脆口酥。因为食材里加了点食用小苏打关系，内部布满小孔，所以才会特别脆。
脆口酥这样做，大家都试过吗？很好吃的，值得一试哦。嗯。这是成品的内部组织，布满大大小小气孔，超好看。稍微用力一捏就碎了，真的很酥脆哦。超好吃的，很香哦。对，大家真的可以试试看，希望大家会喜欢今天的分享。我们下一支视频再见。大家再见。嗨，大家好，嘟嘟又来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彼得，欢迎您再次回来我们的频道。上个星期就叫做酥脆花生饼。对，我隔壁家姐姐学做了，很喜欢，她很开心。真好，今天舅舅要来做个巧克力曲奇。还是一样容易做吗？对，非常简易，还包成功呢。姐姐说，希望舅舅多做几样。好的，请嘟嘟转告他，这年饼系列暂定4集，每逢星期一傍晚7点上传。OK。这是今天所用的材料：玉米淀粉、牛油、可可粉、糖粉、巧克力水滴，最后是低筋面粉，共6样，就这么简单。首先，取出牛油250克，这牛油需预先室温软化成膏状。必须是鲜味牛油吗？不一定，如果是选用无盐牛油，只要另加1/4小匙盐调味即可。为什么要加一点盐呢？一点咸味是为了中和糖的甜度，这样最终的成品才会甜而不腻。将软化的牛油摊开，100克糖粉过筛加入。这糖粉是上次磨的吗？是的，有关糖粉制作过程，可以参考右上角视频。接着将糖粉与牛油稍微拌匀，糖粉具有吸水性和保湿性，除了增加甜味，也可以防止烘烤过后的饼干过于干燥，保持成品润泽，防止淀粉老化。然后再高速打至牛油松发。这是要拌打多久呢？整个过程约2分钟。是好了吗？不是，煎中将粘在碗边的牛油刮下，再继续拌打，这样才能确保牛油全面完整打发。舅舅，这黄油有什么作用呢？这黄油是由牛奶加工制作出的固态油脂，这奶香味可以大大提高成品风味。另外，牛油在打发时会裹入大量空气，形成无数微小气泡，而且这气泡不易消失。当饼干生坯受热后，产生的蒸汽会进入这些小气泡中，使体积变大，完善饼干内部结构，成品才会酥化。哇，小小饼干，大大学问。一直打至牛油颜色变浅，体积膨胀至1倍大左右，整个打发过程才算完成。接着，将150克玉米淀粉过筛加入。玉米淀粉质地细腻，加在饼干配方中，可以降低面粉中蛋白质对水分的吸收，这大大降低面团的筋度，使完成后的饼干更疏松。但一般情况下，大多数饼干是不需要加玉米淀粉的。那是说明这食谱特别喽。等你吃过了满意才说。接着再将150克低筋面粉过筛加入。只能用低筋面粉吗？制作曲奇饼干一般多选用低筋面粉，面团筋度低，做出来面比较软，烘烤出的饼干口感酥脆。除了这低筋面粉，其他面粉不能做饼干了吗？其实未必，前面舅舅说过曲奇饼干会多选用低筋面粉，像上周的脆花生饼、核桃酥这类比较脆口干酥的饼干，是可以用中筋面粉来制作的，明白了吗，嘟嘟？听明白了，今天学会了很多。搞懂了这些小细节，
就不需要再担心做不好年饼了。对，先打好基础，再一步一步前进。是的，悟通了，任何困难，任何问题都能迎刃而解。最后再将20克可可粉过筛加入，最后将面糊拌匀。这要拌到什么程度呢？只要拌至看不到粉类颗粒就好。过度搅拌会造成最终成品变硬，因此这环节还需稍加注意。面团拌匀后不能久放，如果需要较长后置时间，可以先用保鲜膜包裹保湿。接着备好模具，这次选用花朵样式，大家可以按着个人喜好或节庆，做出各种样式选择。这是圣诞树款式。舅舅，这是才买的吗？不是，已经用了很多年了。这灯笼款式也适合制作年饼。烤盘铺上烘焙纸，再将曲奇生坯一个个按出。哇，这个容易，我也会。很简单，下一盘就让你来。好的，没问题。如果没有这模具怎么办呢？那可以用汤匙一颗颗勺入，完成后的成品一片片的，也很好看。接着，在花心部分置入一颗巧克力耐烤水滴作为装饰，这也可以用其他坚果类取代。很漂亮，不知道姐姐阿姨们觉得怎样？放心吧，他们会留言告诉你。在面包、饼干与蛋糕3类烘焙中，学习制作饼干最容易上手。没有经验的新手们，只要先从简单的下手，多做几次，一般都能很好掌握。哇，听您这么一说，回家我教奶奶做。好呀，舅舅预祝你们成功。待一切完成后，置入预热烤箱内，160摄氏度烘烤25分钟。这烘烤时长与温度只供一般参考，由于每个地区的电力供应有异，以及个人购买的烤箱不同，这都会影响烘烤的时长与效果。了解，这要自行调整。是的，烤后的曲奇需等冷却散热后才能享用。舅舅是烤箱温度稳定，完成后的曲奇色度一致，不会有底部偏黑的问题。来嘟嘟，这请你尝一尝。谢谢舅舅。怎样，还好吃吗？很香，一放进嘴里就不见了。那是很酥化。
巧克力的味很浓郁，有点苦苦的，好好吃。认，口味很好，黄油没有过度打发，所以完成的曲奇不会太过酥脆，一口咬下去不会掉渣无数，太满意了。嘟嘟也很喜欢。此食谱完成后共100片。好巧。是的，也刚好装满2小罐。如果谁对今年的年饼制作还没有头绪，个人觉得这巧克力曲奇是个非常不错的选择。对，各位叔叔阿姨、大哥哥大姐姐们，做起来你们会喜欢。再见。谢谢大家。